Hello，大家好，我是 Corank，某非著名滞销无人机软件开发人员。那这个最近呢，我一直在搞这个模拟器，drone sitter 的模拟器。中间呢，感谢这个很多朋友提供了一些反馈。然后中间呢，我也发现有一些比较常见的这个疑问。那这里呢，就通过这个视频简单跟大家解答一下。那对于不知道的朋友，大家可以到这个 drone-sitter.com，然后点击这个 access the sim，就可以进入这个网页版的模拟器了啊。进入模拟器之后呢，这就是这个模拟器的界面，然后这边是设置界面。其中最大的一个问题就是有的朋友的这个机器的配置不是特别高，然后反应非常卡顿。非常卡顿呢，主要是两个设置，一个是这个物理的 FPS，就是物理模拟每秒钟跑多少遍。然后还有就是这个渲染的这个 FPS，对于一些非游戏笔记本来说，这两个值要设置的低一点。当然，对于这个专业的游戏设备，这两个值当然是越高越好。但是其实低一点对于这个玩的影响，我感觉没那么大。物理 FPS 稍微高一点，然后渲染 FPS 60 FPS，其实对于这个花费来说影响不是那么大。当然竞速的话需要这个延迟要低一点。这个到底是延迟还是这个平滑度？我们将来视频再那个单独唠一唠啊。然后对于这个配置比较低的话，直接把这个拖到底。现在这个物理 FPS 最低呢设置到100，然后渲染呢最低你可以到20。如果这个再跑不起来，那多半是我这个代码有问题，可能有 bug。你要么私信我，要么这个通过其他渠道联系我。然后我们可以那个，在线解决一下这个问题。好，这就是性能的问题。还有一个问题就是这个遥控器校准的问题。遥控器校准呢，只要是这个基于 OpenTX 的系统，应该都是支持的。如果你用的是这个 GamePad，就是这个叫什么来着？手柄，如果用的是这个游戏手柄的话，你可以用这个 compatibility mode。然后在手机上，因为这个 high speed mode 在手机上支持没那么广泛，所以在手机上呢，也只能用这个 compatibility mode 暂时。但是这个标准肯定是会跟上的，这个 web 标准肯定是会跟上的，所以将来在手机上应该是也可以玩。但目前呢，我一般都是在这个电脑上啊。那校准呢，我来给大家说一下，你首先切换到这个 high speed mode，对吧？切换的时候，它会告诉你你要重新这个校准一下遥控器，那么点击这个 confirm。这个时候我的这个遥控器已经插到电脑了啊，没插电脑的话，先插到电脑，然后插到电脑这个对话框就显示这个遥控器，然后选择连接之后就开始进入这个校准模式了，按照指示来，然后把这个摇杆就按照这两个方向同时动。这一步的过程呢，是为了找到这个摇杆的这个它的那个去。摇杆的数值范围，然后现在呢，按照这个提示打摇杆到不同的地方。啊，我刚刚好像在说话啊。OK，现在呢，居中你的摇杆，然后左边的摇杆打到最右边，对吧？然后往上推，右边的摇杆呢往右推，然后往上推。OK，这个时候呢。我们开始进入这个摇杆检测程序，它叫你 move 你的 roll 轴，对不对？你如果是用的 mode one mode two，你就 roll 那个相应的，就动那个相应的摇杆就行了。就这个时候，你就管你是 mode one mode two mode three mode four，不同的这个摇杆模式都能检测到。这个时候呢，我是 mode two，那我就 move 一下我右手边的摇杆，然后 pitch，然后左手的 yaw，左手的 throttle，因为我是这个最常见的 mode two 了，对吧？然后这个时候呢，就校准完成了。校准完成之后，一再跳出来就可以直接就可以玩了。OK，像这样就可以在里面飞来飞去了。然后关于性能呢，还有一点就是这个浏览器的问题，因为我们这个模拟器是跑在浏览器里面的，对不对？浏览器上有一些设置可以显著的降低延迟。然后这个地方呢，我写了一篇这个 doc。
因为是英文的，这里我就跟大家用中文来 go through 一下。首先呢，就是浏览器里面有两个 flag 要把它 disable 掉，一个是这个 GPU vSync， 还有一个是这个 GPU 的这个 frame rate limit， 这两个都要 disable 掉。怎么 disable 呢？你就把这个，这个对于 Windows 而言啊，对于 Windows 而言，你就把这两个，把这一行这两个 disable 的这个 flag 拷到这个快捷键，快捷键里面有个 destination， 你把它附加到后面，点点 args， 然后把这两个附加到后面，然后保存这个快捷键就行了。然后你每次呢打开 Chrome， 你就用这个快捷键打开，用这个快捷键打开的时候，那这个 GPU vSync 和这个 frame rate limit 都会被 disable 掉。然后呢，就是这个 FPS physics FPS 和这个 render FPS 的问题，把它们能拖到你的机器能支持的最高值。如果开始因为这个 physics 的这个 FPS 你就拖太高的话，你会感觉这个整个世界都变慢了，那个时候你就把它拖低一点，就不能到那么高。 OK， 这个呢性能的问题。还有什么，我看还有什么需要跟大家讲一讲的。 OK， 另外一个呢还有就是这个声音的问题。声音呢，因为这个我们是基于网页版的，是限制比较多，但是在 Chrome 里面呢，你可以把这个声音的这个 permission 给 Drone Setter 打开。怎么打开呢？这里有个小锁，对不对？你点击这个小锁，然后这里面有个 site settings， 哦，这里好像已经有一个了，这里有个 sound， 你就把这个 sound 打开就行。如果这个地方没有这个 sound 呢，就到这个 site setting 里面有一个，它里面有一个声音这里，然后你把它设置成 allow 之后呢，你在这里可以把这个 auto sound 一直打开，那每次进来的时候你就不用重新再去那个开一下声音了，很烦。对，就这里。目前声音还有点渣啊，这个慢慢优化，慢慢优化。还有一个好消息，就是由这个 KFPV 举办的这个解放日无人机竞速比赛，下一届将会在 Drone Setter 上举行。届时呢，因为 Drone Setter 我们是免费的啊，大家可以上来玩，把这个排名上传到里面。然后我在上一次比赛里面的这个奖金好像有400块钱左右的这个奖品啊，也会分给大家这个前三名的朋友，就累积到这个奖池里面。欢迎大家踊跃报名，踊跃参加。这里呢，我把这个解放日群的 QR code 放到屏幕上，或者这个下面的链接里，大家可以找一找。OK， 那这个视频呢就到这里，谢谢大家。